因为我也是后来就是快出门的时候接到通知说要推迟，然后说警察叔叔来维持秩序。警察。不是吧，这么夸张？原来就在前一天下午，电影有一个地方只有我们知道，本来要在北京某影院举行首映礼，最终却因为现场涌入了大批粉丝和想做粉丝生意的黄牛而陷入混乱，红毯环节被迫取消，而事先安排好的在红毯亮相的白百合、王珞丹、张柏芝等大批明星也就没能露上面。当然我觉得这样是对的，因为安全毕竟是第一位，我们的红毯走不走其实真的来说当然挺重要，但也没有安全那么重要。其实说起来，之所以活动现场会遭遇这样的变故，还不是因为男主角吴亦凡这居高不下的人气吗？只不过眼看着就要过年了，后面的宣传战线那么长，粉丝们还是多为自己着想着想，可千万别让欧巴担心呐。安全第一，然后当然如果有可能的话，能够帮助电影宣传是当然最好的，但像昨天可能确实人来的比较多，我是希望大家一定要注意安全，然后支持电影的同时，也就是一定要，因为人很多的话，确实比较危险，所以希望大家能够注意安全。